们这一次抽奖的呢，就是这个喇叭。这个喇叭呢，就是响应 CRZ， 它这个环保节能车呢，所以这个喇叭它的材料全都是纸做的，它这个是厚纸板的材料。它呢，另一端有 USB 的接头，还有一个耳机插孔。我们现在就来示范一下，播放的时候呢，它这个东西背后有一个开关，我们要把它打开。中间这里有个指示灯会亮，这就是我们这一次要抽奖的礼